事实上，要谈宗教这个区块哈，事实上因为我们是凡人，所以我们会用凡人的想法去想象宗教。我曾经听过一个人哈，很棒的一个人，他讲了这样的话，他说人可以没有宗教，但是人不能没有信仰。我就觉得他讲的很棒。那个人在姓赖。他在台湾，他只做一件事情。他年轻的时候然后赚很多钱，货运公司的大老板，赚很多钱，然后身价10几20亿台币这样。他把那些钱全部拿去种树，所以然后有这个电视有报道，我看了然后我就觉得对他这句话蛮心动的。人可以没有宗教，但是不能没有信仰。你要知道你的存在是为什么，你要去探讨，这个就是所谓信仰的问题，信仰的问题，而不见得是宗教。所以如果从这个点来做出发的话，宗教它就已经不是一个限制，它只是一个选项而已。所以为什么会有那么多宗教？五教奉行，对不对？佛教跟道教在整个中国，它能够那么巧妙的融合，是不是？你说在中国你要怎么分佛教道教？要怎么分？分不清楚了，因为将近2000年来，佛教影响道教，道教影响佛教，它几乎已经都融在一起了。尤其当然像我们在台湾又比较特殊。在台湾跟在大陆就比较特殊，大陆的宗教基本上佛道还蛮泾渭分明的，还蛮分明的。你在台湾哪有分明？在台湾尤其是道教，你去看道教里面的庙都有佛教的神。大陆也会有一种讲，就是你信佛的可以再去信道。事实上，这是宗教它本身，任何宗教都是这个样子，它本身就有排他性。然后今天。宗教有一点，我们用 marketing 来讲嘛，市场来讲嘛，我要吸引更多的人来我这个市场，是不是？所以我要很特殊，我除了很特殊以外，你有的怎样，我也要有。所以宗教就开始互相在影响，尤其在中国，佛教东传以后，然后跟中国的道教，它在这里就互相影响。来，我们举一个例子。我们举个例子，所谓的地狱的这样的观念，你认为地狱的观念是佛教讲的还是道教讲的？地狱的观念到底是佛教讲的，道教讲的？佛教讲的。说地狱的概念地狱的概念是佛教讲的，道教基本上道教是没有谈这个那到时候道教为什么也谈地狱？因为他把地狱又转化又第一殿、第二殿、第三殿，10殿阎罗，他就10殿阎罗就变成道教的所以说这是宗教文化它互相在冲击、在影响，互相的融合。但问题是融合以后，我认为这个是我的，你有，但是我也创造出来了嘛，然后创造出来这个是我的。所以在中国的那个宗教里面，它有一个非常有争论的神尊叫关圣帝君。关公，你们认为关公是道教还是佛教？关公我原来认为是道教。关公道教所有道教的人都认为关公是道教，因为他的忠义是不是五常君子？他的忠义他说道教它本身道教它的本身人晋升为神的那个概念观念它是人可以因为怎样而被封神，知道吗？是这个样子OK。然后，但是问题是佛教在这个过程里面，它用了另外一套的演绎，所谓的应身、报身、法身这样的演绎，然后来说，关圣帝君原本是观世音菩萨的护法神，原本
是观世音菩萨的护法神，伽蓝使者，是不是？哦，护法神，然后再转世变成关圣帝君。所以观音本人所以如果这样讲的话，那关圣帝君就变成什么？佛教就变成佛教啊。那你道教徒，你服不服气？你服不服气？你绝对不服气嘛！就是中国人，就是忠义千秋，是不是？大家都知道。那怎么你佛教这样讲？那佛教在这里还有另外一段历史。在经过500年以后，关圣帝君，500年以后，还有一个和尚，然后他说关圣帝君那是鬼，死亡了死了500年，然后来求他，请他帮他受戒，然后才成为佛教的护法神。那你能不能接受？你能不能接受？他关圣帝君，然后他死了500年以后，经过佛教的一位禅师帮他受戒，所以他才变成佛教的护法神。那道教的，所以他属于佛教。那你整个道，你把整个道教的精神拿到那里去哈。所以在这一个世界，这个世界是特别明显，因为关圣帝君毕竟是很有影响力的神明。在这里，佛教跟道教其实在这个论述上面，其实他们是水火不容。当然啦，他们关公他们都没在争了啦，那我想，佛陀也不会争这个事情。那在争的人应该是人为问题，对吧？人为团体的问题。对。所以我一开始我都会讲说那个赖长他讲的那句话，人可以没有宗教，但是人不能没有信仰。从关圣帝君这样他的形象里面，你得到什么信仰，而不是你得到什么宗教。你得到什么宗教，你就把自己区隔在这里，知道吗？但是你是得到什么信仰？你觉得我们人的信仰，我们就要像关圣帝君这个样子，讲义气，是不是？然后忠勇，是不是？这些美德，五常君子。这些美德，这个叫信仰。所以，我们常常宗教信仰是被连在一起谈的。事实上，你如果稍微在这里把它分一下，那我们对于所有宗教，我们其实就可以比较宽心。所以，当我们去面对回教的时候，你承不承认有阿拉？你承不承认？如果我心里我承认有阿拉，我就是尊重所有信仰阿拉的所有的这些人，尊重他们，那好吗？很好啊，是不是？所以你承不承认有主耶稣？所以你承不承认有释迦牟尼佛？承不承认有三清道祖？所以其实这些都有，只是人不同的信仰。个人的看法。而且我有经验，因为我在做跟宗教比较有关的事物，还有一些无形界的一些经验。我们处理事情，在处理因果事件，一些因果事件，然后我们就真的进入那个别的宗教的灵界，别的宗教的国度里面去，还真的在佛教的国度，一进去看到全部都是戴头巾的，也有曾经进入到天主教的国度里面去，全部人黑暗一片，望弥撒，那还好，因为光荣颂我也会唱啊，望弥撒、光荣颂我也会唱，所以我切得进去。所以这些宗教它都存在，所以佛跟道，因为这个样子，所以佛跟道它存在就没有这个问题，没有冲突的问题。但是每个宗教它的特性，它一定是有它的排他性，它的神秘性跟它的排他性，它一定会去认为说，所有的宗教的外道都不是真的，只有我这个是真的。每个宗教都这样。沈老师，您的信仰是什么？信仰神佛，信仰神佛。那在宗教上，我尊重我们台湾的民间的一般宗教，叫民间信仰。台湾信什么？
台湾信，因为我在台湾嘛，哦，这一个啊，在这里，民间信佛，信佛念佛，所以我信佛念佛。民间有道教的庙，拜拜，所以我也拜拜，就这么简单。所以有一天如果我去回教国家，到清真寺，我也是要跟阿拉行礼啊。是不是？我也不敢随便进去啊，进去要问人家洗干净吧，是不是？就是这个样子啊，尊敬，但是心里面的一种尊敬。所以你问我到底信佛还是信道？其实不仅佛道，我连基督都信啊。我刚才有跟你们分享，我在处理灵界的事情的时候，就真的那个频率就转换到他们灵界哦，他们那个宗教另外一个宗教的世界里面去。有这样的经验，那我应该相信，甚至我更加尊敬他们。要有什么样的修炼才可以到这种层面？机缘。其实刚开始我也不认为我能够这个样子，或者是刚开始我也不认为我必须要这样子。那是因为我要解决人家的问题。这个说来真的是话长。某他出现了什么问题，那我想要帮他解决，在那个过程里面。一直在设法。那当然，我们会从我们自己的宗教，比如说佛教，或者是道教这边求神佛帮忙来。佛教这些神佛，然后显现给我们看的那个景象，表示我们好像光在这个区块里面，光在佛教跟道教的领域里面处理好像不够，那个很神奇啊！你就是。在处理的过程里面，然后他就无形的镜给你看啊，然后就地下室那个铁栅栏啊，看到地下室下面关一个人啊。这个是传说中的特异功能吗？对一般人而言是，对一般人而言是特异功能。那是属于无形界的。那我们要怎么界定？那只是属于我跟我的学生的这个世界，我们看得到的世界，你们看不到啊，你们看不到，对你们没有说服力。但是我们在处理那个过程里面，我们曾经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对那个人就很有说服力。我有一个学生，那我们在帮他做大扫描，要帮他了结累世的一些不好的事情，大扫那个过程，然后帮他扫完以后，他那天晚上回去做梦他就讲说，老师我昨天晚上回去一直做梦，然后梦境非常清楚。他就讲给我听，他说我梦到我在一片沙漠，在那边走，然后出现一个绿洲，然后绿洲里面飘出一个穿白色衣服的人，那他叫我跟着他走，于是我就跟着他走到一个市集里面。人很多，我继续跟着他走到一个巷子，右转进去，我也跟着他转进去，越走越黑，黑到伸手不见五指，然后就停下来，然后我的左手边有一扇大汉，看到一对老夫妇跟一个少妇，那个少妇抱着一个襁褓中的婴儿，旁边还有2个小孩子站在那。我就醒了，他讲给我听，好 ，OK， 那天白天他讲给我听，然后他那个是之前一天我们是因为扫出来是跟回教有关，所以那天我带他去清真寺谢恩，他回来，那晚上我们的观察员就是用天眼，我在扫的时候用天眼在旁边看的那个弟子，然后用天眼，我在扫的过程，他的前世的故事就好像会播影片给他看这样子，然后那天晚上躺在里面，然后我要开始扫，那旁边有一个那个天眼的弟子，他没有参与我们下午这一段，他是晚上11点才来支援，要继续看故事，然后我开始扫，你躺在那里，那个人老师，现在我们在沙漠里面，那躺在那里那个女生沙漠里面。然后旁边那个继续讲，出现一个绿洲，一个穿白色衣服的男生飘出来，他叫我们跟着他走，要不要？说好，继续走。
老师，我们找到一个尸体，很多人，现在要左转，那要右转，进一个巷子，要不要进去？啊，跟进去。老师，越走越黑。如果你是躺在那边那个女生啊，你前一天晚上做的梦，现在人家一字不漏讲给你听。然后这个世界是因为你有跟我讲，我也知道，还有另外一个学生也知道，但是这一个负责来看的他不知道。然后走到底，伸手不见五指，左边的门打开，一对老夫妇跟一个少妇抱着一个小襁褓中的孩子，旁边还站2个小孩，跟那个女生的那个梦境是一模一样哦，是一模一样。那个女生醒了，这个时候他们这个弟子他就讲，老师，那个老先生开口讲话，他说我们要给他一个交代。那是前世的故事，我们在解那个前世的一些故事。像这个，就是对当事人才有那个冲击啊。对其他人看戏，其他人看不到。这个女生姓曾啊，我们都叫她曾小薰啊，她来我这里已经好多年了，她25岁就来我这里。她以前我帮她，因为我是开卦算命嘛，不止开卦算命，我那个开卦算命还可以帮你们调查冤亲债主。前世的冤亲债主，然后要怎么化解种种，然后在我们讲西元2005年的时候，2005年的时候，那个曾小薰，他的冤亲债主我有处理过，有化解，而且那当时都写下来，我们都有记录，我们处理这个都会有记录，都会写下来，什么故事，怎么处理，怎么发展，怎么处理，这样都会写下来。他那个故事是发生在现在最红叙利亚，发生在叙利亚的首都大马士革的故事。他是从中国这边，然后到叙利亚去做生意。叙利亚是一个商业很频繁的地方啊，去那边做生意，但是他们是做比较前提式的那个生意，是属于比较我们现在看是非法的啦。是买卖人口的生意，然后他有他的同伴跟他一起去，结果他们在那里就好像是跟人家起了冲突，把那边的人打死或怎么样，所以他的同伴就被抓走，那人家就叫他要回来拿钱去赎回来，因为那时候人命是可以买卖的嘛。就是那个女孩。对，他那时候是男生，他那辈子是男生。结果他回来以后，他并没有顺利的去拿钱去把朋友赎回来，理解吗？所以这个朋友到最后就被杀害了。是这样的故事，所以，那当时是处理到这里，处理这个被杀害的这个人嘛，就事隔几年以后，在我这里我们用大扫描的方法，开始又回到那个点，先去处理了什么？先去处理那在叙利亚那边那2个被杀掉的那2个回教者，叙利亚人先处理。所以处理的时候，那个阿拉有来，回教阿拉他有来哦。所以我们那天处理完，隔天我们才会去清真寺写。这个过程他讲那个故事给我听。那回来，他继续讲，那回来，那就刚才我讲那一段嘛，那个老人，然后就开口讲说，你们要还我们一个公道。后才知道，原来这一口子啊，这一家子，他是那个跟他一起去做生意死掉的那一个人的家人。这个故事的后续，那我们还是要处理。当然处理。神佛他们有他们的处理的方式，他们会有他们神跟神之间他们会去沟通，处理。当然在这里我们也有一些感触，就是说，有可能人在这个轮回里面有时候是一个执念没有办法放下，所以没有去轮回。有时候是我们在处理是
想办法让他的执念放下，让他释放，所以他就自在，所以他可能去轮回，是这个样子。人其实是有，应该叫来世。对啊，说我相信，这是我相信的，因为我做这样的工作，然后我实际去操作，然后透过这样的不断的这样的交互的一直在验证，所以我相信真的是这个样子。啊，因为这个样子，所以我就相信不只有来世，相信有所谓因果，对不对？那既然我相信因果，我就怎么样？我就不敢为非作歹，我要求自己啊，因为我相信因果啊。我现在跟你讲话，我如果乱讲，我会有因果。所以我知道多少讲多少，据实以告。我也不用把自己讲得很厉害啊。我刚刚一开始就讲，我说因为人家有问题，我要帮他处理问题嘛，然后才会衍生这些出来。啊，其实在某个区块上而言，这一些东西也可能只是个镜花水月而已。有个学生，他有一次他跟他先生来找我，他说他这里有硬块，有个硬块，他在问我开挂，看是不是乳癌，看看是不是乳癌。我挂一台不是，我就跟他讲不是乳癌，不是乳癌哦。然后他还是去开刀了，但是当时我跟他讲不是乳癌的时候，我说但是你要小心，你要得癌症，你要得重大疾病，我就这样跟他讲。然后我跟他讲说你最好来，赶快来，我帮你把任督二脉，这个是另外的一部分，帮你把任督二脉打通，你就不会这样，就不会去患癌症。我就这样跟他讲。他跟他先生跟我说好，下个月来打任督这样子来打通。讲完以后出我这个门半年不见，半年都没来。隔了半年以后，两夫妻再进来的时候，那老公把他搀扶着他这样子，已经行动不便了，这样搀扶着进来。然后来跟我讲，他说老师救我，你突然半年不见，现在来叫我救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这老师我真的得癌症，而且这种癌症不是这个，不是这个，他是得不是乳癌，他是得骨癌，长在哪里？长在这里，对，最大这一根筋6公分，直径6公分，他腰椎也有。他那个正子摄影的片子我都看过。他说他那一天就是刚好确诊，他说来找我，医生跟他们讲，他这个没有办法医治骨癌在这里，那个没有办法医，然后全世界只有一例存活，就是把下半身切掉加拿大有1例存活，唯一的，那怎么办？他来想办法。对不对？人家已经来到这里了。那种癌末的，过去真的很辛苦。他说来，我都灌了，然后他去医院做化疗，做化疗，一化疗以后，大小便都没有办法办了，怎么办？我就去医院帮他灌到让他能够放，灌到让医生觉得莫名其妙，怎么可能？他说白血球，你的白血球恢复怎么那么快？一般化疗白血球。就不降低了，那恢复很快，然后就那个过程，一直灌气，他灌气让他身体慢慢好起来，好到他可以自由这样活动，不然他没有办法坐，没有办法站，没有办法躺，没有办法趴，因为是在这里。然后这样，我那时候努力了几个月以后，再帮他打任督二脉，把它打通，把它打通，让身体慢慢自己去修复。打通任督二脉有这个效果，它会自己修复，它慢慢修复，3年多了，到现在已经3年多了。
人给你看到你不信那个是果来啊，3年多啊，好很多啊。问题是刚开始那1年，我付出多大的代价？这样去治疗的话，会不会很伤您的元气？那当然了，那当然伤啊。那怎么去调整？我要想办法。所以而且他这个不只是这个样子，他会突然间得到这样的病，一定有原因嘛，我们要去探讨。然后在无形界的那个区块，那我们要去处理，去探讨啊，然后也去处理啊，就这样。然后那个当然那个是很玄的一个区块，然后我们去探讨去处理，那个过程我就受到冲击了，一直被冲击了，说我身体也会出状况啊，说身体出状况怎么办？我也会被惩罚呢。这个人是这里他们要抓走的，那我去把他打下来，所以人家也会对我出手啊。我心肌梗塞，装支架，心脏停掉了，停了10几分钟啊。人家讲话我都听得到，濒死经验了啊。人家讲话我都听得到，但心脏就停掉了，就躺在那个手术台上啊。哎呀。然后，但是我那个时候我就一直念经，所以我说信仰这样。那个过程我就一直念经。然后虽然我心脏停掉，但是旁边周遭声音我都听得到。强心剂第1剂准备，强心剂第2剂准备，电击准备，这个我都有听到。然后自己然后醒过来，就醒过来。这个好像是感觉另外一个另外一个世界的力量，对我做惩罚了。我好像是我多事，我去救这样的人。我这种事情也做多了。有一个我们台中市以前的立法委他的丈母娘83岁，在中国医药学院住院，然后用鼻胃管。鼻胃管灌那个灌食鼻胃管，那个医生菜鸟医生把鼻胃管这样插到哪里去？插到肺部，插到肺部，那看护不知道啊。对啊，灌食，对啊，灌下去，牛奶灌下去，全部肺部浸润，没救了，那个没救了。那个之前一个38岁的女生。这样也是这样子啊，医疗疏失啊，植物的，38岁年轻嘛，体力好，所以还可以变成植物的。那他是83岁，没救了。那立委夫妻马上来找我，然后马上去加护病房，1天进去3次，灌气，灌到让他好起来，灌到出院。那我有个徒弟，在那个过程里面，他也有协助，他也有去啊。然后他去，我那个徒弟他去，他回来就跟我讲，他是这个你要救，他已经在黄泉路上了，你还要救。我说我们要顺那个自然律，人家找到我们就不能怕，我们就要去努力。人家没有找我们躲远远的。所以我从来不会出去跟人讲说我去救死。我在我的部落格，我不会去讲说我救哪个癌症，我救谁，不会，因为我要顺自然律。